经过一天的沙尘暴，一天的雨夹雪天气后，北京终于迎来了一个晴朗的周末。但今天的最高温度只有13度，预报的大风为5级。如果你真的站在了颐和园的西堤上，体感温度只有0度，从湖面吹过来的风瞬时超过了7级。对于北京，春天太短，特别是早开的山桃花只有10天的花期，赏花游春是北京人雷打不动的项目。颐和园的西堤全长超过了1000米，有2/3的品种是山桃树，山桃同时开放，形成了片区。这几天是游客量最大的时节。北京的西堤与杭州的苏堤有相似的地方，但在这个花开时节，它的美在人们心中是一个无以伦比的存在。